由中国出资来协助柬埔寨海军基地的改造工程，在八号是正式动工了。对于美国媒体引述了官员谈话，认为这个基地的新设施是要提供给中国海军独家使用的，这个论调被柬埔寨官方给驳斥，更反批说是美国担心地区的影响力削减，才不希望看到柬埔寨发展。在柬埔寨军方的迎接下，中国驻柬埔寨大使王文天一边听取基地改造工程介绍，还跟着柬埔寨副总理兼国防部长迪班一起参加破土动工仪式。柬埔寨云壤海军基地的改造工程在八号正式动工。对于美国媒体《华盛顿邮报》曾经在六号引述官员谈话报道，认为中国在柬埔寨秘密建设海军基地，为北京提供一个在泰国湾具有重要战略意义的军事前哨的说法，中国跟柬埔寨双方都否认这个论调。中国援助的云壤海军基地现代化升级改造项目，是中柬两国相互尊重、平等协商的结果，符合两国国内法、相关国际法和国际实践，不针对任何第三方。柬埔寨媒体报道，当局认为辟谣太累，索性邀请美国、澳洲等许多国家大使跟军官一起到访云壤海军基地。柬埔寨国防部长迪班要求外界不要猜测跟怀疑，也停止毫无事实根据的指控，还表示这可能是最后一次开放外国大使跟军官访问云壤海军基地。迪班还在参访的过程告知各国大使跟军官，海军基地改建之后将能够容纳排水量达到5000吨的船只，比目前只能容纳1000吨的船只有所进步，但这个容纳量最多只能容纳最小的海军舰艇，其余海军舰艇无法进入。而中国则是在八号当天在官媒报道两国合作基地改造动工，由中国援助相关资金。尽管迪班强调柬埔寨宪法不允许外国在境内建设军事基地，批评美国炒作谣言是因为担心美国在地区的影响力遭到削减，所以不希望看到柬埔寨取得发展，但美国驻靖边大使馆依旧在动工仪式之后再次重申美国的担忧，忧心中国的资助将可能威胁柬埔寨的自治，破坏地区安全。国人新闻陈颂编译。